我是冰山总裁的秘书兼职贴身助理。他是一个购物狂，经常买一些自己不需要的东西，买完没2天，新鲜进过去，就挂二手网上低价出售。好巧不巧，恰恰我又是一个生活过得比较拮据的人。最新款的游戏 PS5 游戏原价2000多，他玩2天挂网上99，买了。尼康的变焦镜头7999，他玩2天挂网上199，我兴奋的毫不犹豫，立马拍下。从此之后，我就盯着女总裁的账号，开始卡爆了。她卖什么，我买什么。直到有一天手快，竟然不小心拍下了一条黑丝链接，她很快给发来消息，不好意思，挂错链接了。我叫顾明，开始在一家公司当实习生，可好死不死的，刚进公司不久就被女总裁选为秘书兼职贴身助理和司机，一人身兼数职。平时还要负责给女总裁购买各种她需要的物品。传言公司女总裁是出了名的不好接触，人称鬼见愁。可入职3年，我发现传说当中的冰山女总裁并不是那么不好接触，唯一的不好的是她有个坏习惯，太过铺张浪费。她新买的 PS5 游戏机才玩2天就直接挂在了二手网站上给卖了，全新品才卖99。开始的时候我还以为是自己看错了，可等仔细看了之后，就发现是完完全全的新品。我在一线城市工作，给女总裁当秘书助理什么的，工资其实也不是很高，除却我租房吃喝之外，剩不下多少钱。所以平时我也会在二手网站上购买一些自己需要的东西。比如说，我最近想买个 PS5 游戏机来玩玩游戏，所以等发现这个游戏机，我几乎二话不说就给抬下，心想真是太幸运了。先不管是真是假，根据我经常买二手物品的经验，这种价格肯定会有很多人竞拍，趁着浏览数量还只有几个的时候，立马拍下，然后给卖家发消息：你好，你这东西这么便宜，该不会是假的吧？那边发来了一个冷漠脸，反问：假的，你还拍？我一看到这条消息，顿时有些不爽。什么态度？你是卖家，我是买家，顾客是上帝。我立马将顾客是上帝的消息发过去，结果那边继续冷漠，回复2000多的东西，99块钱，你确定还要当上帝？我盯着聊天框微微一怔，嘴角忽然露出一丝笑容。他说的可真是太对了，99块钱的 PS5 我还要当什么上帝？这上帝谁爱当谁当，你说的有道理，已拍下尽快发货。好，对方回复。大概1小时后，我看到货物已经发出了快递消息提醒。同城？什么同城快递？发货的地址貌似还有些熟悉，好像就是冰山女总裁林浅浅居住的高档小区。那一片房价在我们这座城市得7、8万1平米，有钱人居住的高档小区。不会吧，竟然这么巧。前2天林浅浅才让我给她买的 PS5 最新款游戏机，又这么巧，货物是从她居住的那一块地址发出来的，这好像有些不对劲啊。第2天一早，我就收到了 PS5 游戏机，同城90块。我迫不及待的就将包装给拆开了，打开之后先是检查了一下，看看是不是模型机，毕竟二手网站很多坑货，专门喜欢卖一些模型电子产品。我按下开机键，开机的页面立马显示出来。我快速的打开了游戏，开始操作了起来。一轮结束下来，流畅，简直是完美。我迅速看了一下发票、保修卡什么的，显示的时间竟然就是前2天的。不会吧，这该不会是我给林浅浅新买的 PS5 游戏机吧？当然，钱是他掏的，他不会这么败家吧？才买2天就将2000多的 PS5 给卖了，应该不会吧？她可是冰山女总裁，外号鬼见愁，平时在公司里雷厉风行，带领公司一路高歌猛进。前些日子还获得是杰出年轻女企业家的称号。要知道她年纪不过30，好像才29。这样的人脑子应该不会如此弱智吧？今天不用接我，直接开车来公司。林浅浅的消息发来。好的，林总，我快速回了消息，不然往常我第一件事是开车去接他。今天居然不用，我些奇怪。带着好奇的心，我简单的收拾了一番，就朝着公司赶去。虽然不用接他，按照他的习惯，自然是要帮着他买一杯咖啡，外加一份欧包早餐。进入公司，同事们都纷纷和我打招呼。在同事们眼里，我可是一个很有本事的人。毕竟在我之前，冰山女总裁林浅浅可是换了数个助理，
只有我安然活了3年，我在大家眼里就是一个勇士。有时候大家都调侃说，有了我的存在，林总裁的情绪都温柔稳定了很多。对此，我只是笑笑不说话。来到林浅浅办公室门口，我抬手敲门，进来，里面一道高冷声音响起。我推门进入后，脸上立即就浮现了笑容。林总，早上好，您的早餐我已经买好了。林浅浅坐在办公室老板椅上，穿着黑色干脆利落的职业装。她身材本身高挑，又是那种冷白皮的皮肤，长相方面也绝对一等一。她的那张精致的笑脸可能只有我巴掌大小。她抬头，眉头微微一动，看着我，清冷的气息立马释放出来。我给您放到桌上。我朝着她走去，忽然看到她办公桌上没有 PS5 游戏机。PS5 游戏机我给她买回来的，这2天她玩完就丢在办公桌上，也没带回家。今天看着 PS5 的游戏机不见了，我心中的好奇心一下更加强烈。我盯着林浅浅，忍不住有些心虚地问道：“林总，你的 PS5 游戏机呢？玩了2天没什么意思，挂网上卖了。”一听此话，我脸上露出错愕之色，心里开始打鼓，心跳也开始加速了几分。多少钱卖了？我下意识问道。怎么，你对这个很感兴趣吗？他冰冷的嘴角竟然意外扯出一丝笑容，看得我浑身直打哆嗦。我心里想着，千万别对我笑，你还是恢复以往冷冰冰的样子。你笑的简直比你冷冰冰的模样还要恐怖。为谁后，我连忙摆手，不感兴趣。哦，不感兴趣。我们对视了一眼。林总，我先去忙了。我此时坐立不安的找了个借口，匆匆离开。回到自己的工位后，我快速打开了二手网站，经过仔细一番对比，发货地址和 PS5 游戏机的一些细节。我记得林总的 PS5 游戏机摔过一下，上面有浅浅的磕碰痕迹。我快速从包内拿出来看了看，经过仔细对比，真的有一个很小的磕碰印记，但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但这也完全可以验证，我买的 PS5 游戏机就是林浅浅出售那个。我的交易对象居然是我的冰山女总裁林浅浅，99块钱就让我捡漏了，真他妈的走运啊！此时我竟然有一种紧张的刺激感。可不管那么多了，对于我这种职场小透明，能省一笔是一笔，省到就是赚到。接下来我盯着林浅浅的二手网站的账号，让我没想到的是，林总裁的账号很快又有了新的动向。尼康的变焦镜头原价7999，现在只要199。我知道这个变焦镜头是我梦寐以求却一直舍不得买的镜头，可这个尼康变焦镜头大概是林浅浅2周前买的，现在就不要了。林浅浅的账号挂的物品信息几乎全新，玩腻了，不想要，出。物品挂出来不到1分钟，我立即就拍下，心中大喜啊！不对，是窃喜，毕竟现在是上班，我就算太过兴奋也不能表现出来，免得露出了马脚，让别人知道自己居然在捡漏冰山女总裁二手物品。我快速端起桌上的水杯，大口喝了口水，压下了兴奋。却在这时候，桌上的手机响了声，一看是林浅浅发来的消息，我立马深呼吸口气，她消息言简意赅，进来一趟。好，我快速进入她办公室，这里有份文件，你去处理一下，老规矩。林浅浅抬眸看着我，我应声说好的，林总。她将文件递给我，我伸手去接文件，林浅浅却没有立即松手，而是抬眸盯着我，一副意味深长的模样看着我。看你的样子好像很开心，遇到了什么高兴的事情吗？啊！我心跳加速，心想该不会被看穿了吧？还是露出了什么马脚？我心虚到了极点，旋即一想，不可能，他怎么可能知道是我？我强行定了定心神，没有什么开心的事情。林总，我先出去帮你处理文件。我说完此话，他才松手。我快速出了门，抬手擦去了额头上的冷汗，急想刚才太险了吧？我靠在门上，暗自想了一下整个作案的流程，全程应该没有露出任何马脚吧。想完之后，我几乎确定肯定没有，我悬着的心这才算放下。第二天我就收到了尼康变焦镜头，199捡漏7999。林总真是太败家了，可这样的败家我太喜欢了。林总，请你继续保持。打开新世界大门后，我开始专门花费一些时间来盯着林浅浅的账号，上班也要摸鱼盯。一段时间后，我收获颇丰了，从电子产品
到日常家用的产品，比如说微波炉、面包机之类的。其余的有耳机、键盘、鼠标，我玩游戏的外设几乎都要凑齐了。要是还能有一张4090显卡就好了，那我的电脑设备将达到一个全新的高度，玩游戏的绝对不会卡，就算再高配的游戏也带得动。可这件事我也只能想想，毕竟我不能和我们冰扇女总裁直接开口问她要一张4090的显卡吧。但万一呢？瞎猫碰上死耗子，她还真有呢。反正在二手网站上，谁也不知道谁是谁，网络是虚拟的。我厚着脸皮，第一次主动找到林总的账号，私信发消息询问林，打了一个字，我快速的删除。心想，刚才好险啊，差点将林总的零给发出去了。如果发出去，就全完犊子了，我肯定会暴露自己的。我快速删掉那个字，恨不得给自己一个嘴巴子。好险，好险啊！你好，请问你这边卖4090显卡吗？消息发出去不多久，显示已读不回。我心里有些发虚，心想自己脸皮真厚啊。我快速切入二手网站聊天账号，但我没问过，真是太心虚了，心理素质还是不够强，捡便宜的心理素质还是没培养成功，脸皮不够厚，还是得多多培养啊。一直中午的时候，我看到林总的账号又上了一条链接，面对林总账号里发出来的东西，我向来是宁可错杀也不可放过。第一时间拍下链接，正要细看的时候，林总忽然喊我开车陪他出去参加一个会议。参加会议，全程精神都高度集中，因为我需要给林总总结会议的一些东西。等会议结束后，我忙得不行，坐在车内休息了一番，连打开手机心情都没有。回到公司继续整理资料什么的，而林总则是先一步去参加别的应酬。好不容易熬到下班回到家，坐在家里的沙发上，我立即想到二手 App 上的捡漏林浅浅的东西，顿时一下就有了精神。等打开之后，我竟然发现自己拍下的东西是一条黑丝链接，并且黑丝链接提示已经发货。卧槽，卧槽！我连续打了3个过去，可对方都没有回。冰扇女总裁竟然将她的黑丝发给我，什么操作？不对劲啊！我原本想取消订单，可是对方已经发货，没有对方同意是不可能取消订单。而我发出去的消息，林浅浅那边一直显示未读啊！我心里忍不住念叨：林浅浅，你快看消息吧，不然你都不知道自己发什么给我。你的黑丝啊！一直熬到深夜，林总还是同意取消订单。好几次我都想给林浅浅发消息，但都忍住。好不容易到了第2天，我签收了快递，却不好意思打开，里面可是林浅浅穿的黑丝啊！我开车去接林浅浅的时候，见到林浅浅收拾打扮一番从小区里走出来，我就心虚的厉害。关键她今天还搭配着一条黑丝，我眼神不敢看她，打了声招呼，将提前买好的早餐交给她。她坐在后座，我则是快速来到驾驶位。林总，你坐好了，我要开车了。一路上车内的气氛都有些尴尬，我没说任何一句话，她也没说话。到了公司后，林浅浅下车，我才微微松口气。她怎么好像什么都不知道的样子，淡定的厉害。心想，别人不愧是当总裁的，心理素质就是强。回到工位上后，我开始处理一些工作上的事情。半晌，我的手机响了，我快速拿起手机看了消息，是对方发来的。东西收到了吗？这次怎么不见你好评啊？以往我买东西收到货后，当然立即是给林浅浅点5星好评，货真价实，质量好，而且是低价高质，不给好评都对不起林浅浅。我的林总裁，你这次卖的东西是你的黑丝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心虚的回复，怎么不喜欢吗？他的消息迅速发来，我看到这条消息顿时傻眼了，但很快就反应了过来，不对劲啊，完全不对劲啊！林浅浅怎么是绿泡泡给我发的消息啊？卧槽，我竟然还回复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我的身份难不成曝光了？我心跳加速跳动，可他怎么知道二手 App 上的买家是我？我紧张的手心都出汗了，颤颤巍巍地打出一行字：林总，你是怎么发现我的？林浅浅发了一个很抽象的表情，回复道：你是不是忘了你入职的时候填过家里的地址？该死，我怎么把这茬忘了？不过谁能想到老板还会记下员工家的地址呢？哈哈，没想到林总的记性还怪好的，我只能以此来掩饰尴尬了。快递拆开了吗？林浅浅突然问我，
一想到那个还没有拆开的快递，我就尴尬的脚趾抠地。他该不会是以为我有什么癖好吧？我立马解释，林总，我不是对你的黑丝感兴趣，王大是对我这个人感兴趣了。林浅浅发来的这句话，直接多整不会了。怎么感觉他好像并不反感我买他黑丝的事情？我盯着手机，屏幕有些不知所措，半晌才回道：林总，苍天可见，我对你没有任何非分之想，我可不想明天一到公司就被他开除了。我就这么没有魅力吗？林浅浅问道。我快速的敲下一行字：林总不仅年轻有为，还美丽大方，几乎是所有男人的梦中情人，也是当之无愧的美女富婆。哪个男人不想找个这样的当对象？但大多时候也只能是想想了。我小嘴倒是挺能说的，不过你就不好奇快递盒子里是什么东西吗？林浅浅又发了一个很抽象的表情，这和他平时高冷的形象完全对不上。我撇了撇嘴，除了他的黑丝还能是什么？我犹豫了半晌，最后还是决定打开快递。可当我看到快递盒子里的东西后，当场愣在了原地。这里面根本就不是什么黑丝，而是我一直想要的4090显卡。我去，我用一条黑丝的价格买到了4090显卡，真是有钱任性啊！这说出去谁相信？我激动的双手都在颤抖，拿起手机问林浅浅：林总，你确定这4090显卡是给我的？我上次也只是随口一提，没想到他就买了，这可是我好几个月的工资。我感觉这一切有点不太真实，就像是在做梦一样。于是用力拧了自己胳膊一下，疼，不是在做梦。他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呢？不喜欢。林浅浅回了一句，随后又补充道：就当是犒劳你的，嘿嘿，喜欢。林总，你放心，我日后肯定会更加努力工作。我笑的嘴巴都要合不上了，跟着这样的老板，何愁不能发家致富？估计要不了多久，我也能开上宾利了。对了，我想换一台新的洗衣机，明天你把那台旧的搬走。林浅浅发来消息，他怎么知道我刚好缺一台洗衣机？其实我早就想买了，但价格直接把我劝退了。我犹豫再三后问他：林总，你打算卖多少？不卖，我倒是换了新的洗衣机，这台旧的放着也占地方，你要是不要的话就直接扔了。我笑眯眯地回道：要明天就来搬走。第二天早上，我就叫了一辆货拉拉去接林浅浅的时候，顺带把洗衣机拉了回来。虽然挺尴尬，但有句话怎么说来着？只要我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别人。下午下班的时候，林浅浅因为有应酬，作为秘书，我自然是要陪着去。应酬完，林浅浅已经醉得走不了路了，我把她送回家里。在电梯的时候，她整个人都靠在我身上，香水味夹杂着酒气飘入我鼻子。我垂眸看着靠在我怀里的女人，心跳不由得加速。此时的林浅浅脸颊通红，长长的睫毛微微颤动着，可爱又诱人。哦，林浅浅突然干呕了一声，吓得我赶紧捂住了她的嘴巴。林总，酒快到了，再忍忍。林浅浅推开我的手，冲我嘿嘿笑着，我没事，再喝2瓶都不是问题。说实话，看到她喝那么多酒，我还是挺心疼的。这女孩子靠自己闯到今天也是不容易。我刚把她送到家里，她就忍不住吐了出来，衣服直接遭了殃。还有我的姑奶奶！我把她扶到沙发上坐下，赶紧脱掉了衣服。林浅浅眼神迷离地看着我，不知道是真醉还是假醉，醉醺醺地说了句不急不错。我一脸无语，流氓。我瞅着沙发上有块毯子，赶紧拿来披上。一个没注意，林浅浅突然一把将我拽倒，整个人趴在我身上，双手朝我腹肌摸来，嘿嘿，让我摸一下，手感不错。我简直欲哭无泪，想要推开林浅浅，结果她的手已经向我身下探去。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好硬！女流氓啊！我赶紧去拉林浅浅的手，哪知她突然用力一把抓了进去。我顿时屏住呼吸，翻身将她压在身下，钳制住了她那双不安分的小手。怎么了？林浅浅一脸无辜地看着我，那软萌的样子就像一只小白兔，让人忍不住想要亲上一口。但我知道我不能这么做，哪怕是在她醉得不省人事的情况下。林总乖乖去床上休息。林浅浅抿了抿嘴，那好吧，我要抱抱。她双手主动抱住了我的脖子。无奈，我只能把她抱回房间。我想喝水。林浅浅躺到床上后开始脱衣服，我咽了咽口水，立马转过身，我去给你倒。可等我倒水回来的时候，林浅浅已经睡了过去。我把水放在床头，帮她盖好被子后就回去了。因为衣服脏了，只能裹着她的小毯子带回去。好在是自己开车，否则我得社死，搞不好明天还会上头条。第二天，我和往常一样去接林浅浅。她坐上车的时候，我的脑子里不由得浮现出了昨晚上她抱着我的画面。
脸刷的一下就红了。林浅浅大概也注意到了我的反应，语气温柔地问道：“你脸红什么？”我轻咳了一声来掩饰尴尬，可能是有点热吧。对了，林总，昨晚上你吐了我一身，所以我就把你沙发上的小毯子带回去了。到时候等洗干净了，我再替你送回来吧。林浅浅突然凑近，勾了勾红唇说道：“昨天晚上你就没有想过对我做些什么？”我对天发誓，我没有。我紧张的手心都冒汗了，甚至都不敢直视他的眼睛。林浅浅像是有些失落，系好安全带后，轻声嘀咕了句：“都说喝醉了，对方才有机会。看来这网上说的也不靠谱啊。”林总，你说啥？我瞪着眼睛，装作没有听清。高冷女霸总喝醉了，只为给小秘书机会，我是想都不敢想啊。林浅浅摇了摇头，没事，我今天的行程你都安排好了吧？安排好了。我和林浅浅刚到公司就开了早会，因为这一季度的销售额比预期的多了20%，所以林浅浅提出带大家去团建。大家想去什么地方团建？林浅浅这么一问，众人纷纷说出了自己想去的地方。林总，去农家乐吧。林总，去碧水山庄吧，那里还能泡温泉，这天气泡温泉最舒服。同意，大家的意见都不一样。林浅浅突然转头问我：“你想去什么地方？”我有些懵，他当着这么多人面单独问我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跟他之间有什么呢。我觉得泡温泉不错，行，那就去碧水山庄吧。我只是这么一说，林浅浅就决定了下来。但是很快就有人提出了异议，也不是所有人都能泡温泉。再说了，一个池子泡过那么多人，万一有什么病菌，岂不是花钱受罪？再说了，这天气不一定就要泡温泉。我觉得去农家乐也不错，还能接近大自然。说话的人是刚到人事部不久的钟明，别人说就没事，到我这他就有意见了，不想泡他可以不泡，还显摆上了。他的话刚说完，会议室里顿时静了下来，但很快有人打破了这尴尬的局面。林总也是想着让我们好好放松一下，如果泡不了温泉，山庄里也有其他娱乐活动，人家都已经给他台阶下了。他还不悦地说了句：“山庄的环境哪有农家乐好？农家乐这是给了他多少钱？”我立马怼了一句：“林总都同意了，你还在纠结什么？再说了，又不是让你出钱，我也觉得去泡温泉挺好的。”另外一个同事附和了一句：“但凡有点眼力劲儿的都不会帮他说话啊。”周明还想说些什么，林浅浅直接打断了他：“既然你泡不了温泉，那就不用去了，免得到时候染上什么病还得怪到我头上。”林总，我不是这意思。周明顿时有些急了，想要解释，可林浅浅根本就没有听他解释的意思。最后他只能弱弱说了句：“毕竟是集体活动，我还是去吧。”真够勉强的。周末，林浅浅包了一辆大巴，大家一起坐大巴去的碧水山庄。林浅浅还特意交代，既然是一起出来玩的，自己单独开车却不太好，和大家一起才能增进关系。林浅浅坐在最前面的位置，因为他是老板，所以没有人敢坐在他旁边。我和几个同事最后上的车，走在我最前面的周明看到林浅浅旁边的位置空着，于是笑眯眯地走过去问了句：“林总，我可以坐在你旁边吗？”林浅浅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说：“后面不是还有位置吗？”这是直接拒绝他了。随后他看向了我，示意我坐到他旁边。我顿时有些尴尬，这么多人看着呢，要是直接坐到他旁边，搞不好的整出绯闻来。只是犹豫了片刻，剩下的位置都已经被其他同事坐了，最后没办法，只能坐到林浅浅身边。哟，没想到顾秘书的脸皮挺厚啊，问都不问林总就直接坐下来了。周明不爽的声音从身后传来，我也懒得搭理他。到了山庄后，男同事和女同事就分开泡温泉去了。不得不说，泡温泉是一件相当舒服的事。泡了差不多半个小时，我就回更衣室换衣服去了。此时更衣室里的人不多，我换好衣服出来的时候，看到周明坐在角落里盯着手机，不知道在看什么，见他哈喇子都快流下来了。一开始我也没有在意，直到他手机里发出了一道熟悉的声音，虽然他立马关掉了声音，但我还是听到了，是林浅浅的声音。我小心翼翼地走到他身后，往他手机上一看，顿时脸色骤变，这家伙居然偷拍林浅浅和女同事泡温泉，真他妈变态！我一把夺过周明的手机，冷冷地看着他：“你不知道偷拍是犯法的吗？”“什么偷拍？我可没有，快把手机还给我！”周明还死活不承认。我冷笑一声，直接拿着手机找到了林浅浅，把这件事情告诉了他。此时的林浅浅还穿着泳衣，虽然裹了毛巾，但纤细白嫩的大腿就这样一览无余地展现在我面前。刚好有几个女同事走过来，大概是听到了我们刚才的谈话，问了一句：“林总，
我刚好像听到有人说谁偷拍我们，林浅浅直接把手机拿到了。他们面前几个女同事看完视频之后脸色都不好看。当我告知他们视频是钟明拍的时候，其中一个女同事立马愤愤不平地说道：“我早就觉得这家伙不对劲了。之前我在公司有次从女厕出来的时候，看到过这家伙在女厕门口鬼鬼祟祟的，不知道在干什么。对，我之前也碰到过。林总，可不能让这种变态继续留在公司了，搞不好他可能还在办公室里偷拍过我们呢。”另外一个女同事附和道。周明这下子算是激起群愤了。恰好这时周明追了过来，看到手机在林浅浅手里，一下子蔫巴了，就还想辩解。林总，你误会我了，我不是想要偷拍你们，只是觉得。在哪支吾了半天，他也没有说出个正当理由来。林浅浅把手机交给了我，吩咐道：“看看他手机里还有没有什么不干净的视频。”我接过手机，打开了视频相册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这家伙在公司的时候果然偷拍过女同事，甚至还偷拍过林浅浅。林总，他确实在公司偷拍过。女同事们立马凑过来看。林总，这件事情可不能就这么算了。林浅浅看了周明一眼，冷声道：“你是打算自首，还是我亲自把你送到警局？”虽然他偷拍的视频没有过于暴露的画面，但也算是构成了犯罪。林总，我知道错了，求您放过我这一次吧，我保证以后都不会再做这样的事情了。周明直接跪了下来。林浅浅最后还是报了警，因为情节不是很严重，所以周明只是拘留了5天。他出来后就直接回了公司，但林浅浅已经让人把他的东西打包好了。周明抱着东西从办公室出来，像只可怜巴巴的小狗，真是活该。有个女同事满脸鄙视地看着周明说道。周明闷哼了一声：“你在狗叫什么？又没偷拍过你。”你女同事顿时涨红了脸，回怼道：“被你偷拍才倒霉。”周明走后，林浅浅就把我叫到了办公室。她靠在老板椅上，那双水灵灵的大眼睛上下打量着我。我被她盯得有些不自在，主动开口：“林总，你有何吩咐？我给你买的衬衫为什么不穿？”林浅浅温声开口：“太贵了，我舍不得穿。团建回来后，林浅浅就给我买了新的衬衫，说是作为她土了我一身的补偿。那件衬衫大几千，我哪舍得穿，直接把它供起来了。有什么舍不得穿的？穿坏了我再给你买。”林浅浅语气平淡，却让我心头一紧，哆嗦着开口：“林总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都已经这么明显了，难道你还看不出来吗？”林浅浅冲我露出了一抹甜美的笑容。他真的喜欢我，天上掉馅饼这事也轮到我身上了。看出来了，林浅浅都已经明示我了，我要是再继续装傻的话，就有一些不识抬举了。那你还不主动一点？我紧张地看着林浅浅问：“怎么主动？你没追过女孩子吗？”林浅浅一副哭笑不得的表情，我立马明白过来，笑着说道：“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”从办公室里出来，我本来是打算等下班后带林浅浅去吃饭看电影，结果一看手机，人傻了，她居然直接在群里公布了我是她男朋友的消息，我还以为我俩以后要搞地下情呢。看到消息的同事立马跑到我身边八卦起来：“龚秘书，你可以居然把我们的高冷女霸总拿下了，你用了什么秘诀？也传授一下给我们呗。”男同事纷纷向我取经，我一时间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总不能告诉他们是林浅浅追求的我吧？嗨，哪有什么秘诀，我和林总那是两情相悦。下班后，我带着林浅浅去吃饭看电影，我特意选了一部抗战片，看的时候内心无比澎湃，却没想到林浅浅直接看睡着了。电影结束，从影院出来，林浅浅打了个哈欠说道：“总算结束了，电影不好看吗？”我挠了挠脑袋说。林浅浅轻叹了口气：“你和女孩子谈恋爱，看抗战片，真的好吗？”我有些尴尬，我也是第一次和女孩子约会，不懂啊，要不你多教教我？我能教你什么？林浅浅微微皱眉，模样看起来更加可爱了。我一把将她搂进怀里，在她耳边轻声说：“那天晚上你喝醉的时候，不是挺主动的吗？现在还想摸我的腹肌吗？”林浅浅瞬间红了脸，抬手轻轻捶打着我的胸口。那天我喝醉了，什么都不知道。说着，他抬眸望着我，眼神如同一汪水，柔声道：“不过你要是愿意的话，晚上可以去我家。”愿意，当然愿意。虽然我成了林浅浅的男朋友，但并没有因此得到优待，甚至比之前的工作量更多了。因为除了工作上的事情，我还要照顾她的生活起居。不过她给我涨的工资，你每天来回接送太麻烦了，要不你直接搬进我家吧，我一个人住，怪冷清的。林浅浅主动提了一句。
我搂着他的腰说：“那以后多生几个孩子，家里就不会冷清。”